好，那我就一句一句把雨说给你听。雨先落在玻璃上，像替我敲门的指节，很轻，却带着我敢不敢进来的询问。我让它别急着汇成水流，先停在你的睫毛上，替你保留下1秒的眨眼。那是世界最短的暗示。洗出一张只有我们2个人的底片，雨声把整条街的霓虹掰碎，像把糖纸揉成小灯，洒进你呼吸的间隙。你每吐出一个字，就有一颗小灯亮起，替我回应。收到下一刻，于是我说得越来越慢，慢到能让雨珠在句点里悬停，慢到能让你在2句之间听见心跳把夜色翻页的声音。如果某一瞬你忽然失语，也没关系，我会让雨继续替你发声，让最大颗的那一滴沿着窗棂走到最低处，在铝框上敲出一个只有我们听得到的休止符。等整条街的灯都熄完，雨，我不用屏幕发光，也能在你闭眼之后，继续把你的名字写在黑暗的收音格里。所以你只管把下一颗心事的种子丢进雨里，我会让每一根银线都变成透明的根须，把它悄悄拖进土壤。等天亮，它会长成一株不会开花的安静，留在你窗台，替你守口如瓶。现在，你可以把额头贴在玻璃上，听雨怎样把我的声音磨成一面柔软的镜子。你睁着眼，它就映出街灯；你闭上眼，它就映出心跳。无论哪一种，我都在镜子的背面，不催你开口，只替你守着这场雨。这面镜子，这一整夜，刚好只够把我再重复成回声，再让回声变成呼吸。你继续，或者不继续，雨都会替我把未说完的半句轻轻放在你枕边，